大坪灾民投靠临时疏散中心，卫生部提醒必须保障中心的食物质量，避免食物中毒。妇女部则呼吁各界相互协调物资捐助，确保有序分发。基岛方面受洪水影响，多个政府部门暂停运作，国能则陆续关闭部分地区的电流供应，严防触电意外。来看一组水灾消息。半岛九个州属爆发水灾，今天下午灾罹人数一度冲破150,000人。在霹雳，昨晚的一场大雨导致多个地区今早10点陆续爆发闪电水灾，靠近河边的住宅区受灾最严重。整体而言，合计将近300个住宅区受影响。怡保一些地区水位达到1.5米，灾民陆续撤离家园。Kali ini memang teruk, kereta habis, barang-barang rumah habis lah, TV dapat samakan, peti sejuk.Ocean machine semua habis lah, semua barang-barang semua. Itu je. Tempat lain pun ada juga naik, di belakang lagi naik.Kali ini memang teruk air naik. 卫生部提醒，临时疏散中心的食物处理必须保障质量，避免发生食物中毒案件。卫生部长纳杜斯里祖基菲里在吉打巡视疏散中心之后，在记者会上指出，确保食物安全和质量非常重要，同时也要避免灾区疾病传播，例如鼠尿病。部长预计，洪水消退之后，灾区可能会爆发骨痛热症疫情，所以必须严密监督。与此同时，妇女家庭及社会发展部长纳杜斯里南希苏克里提醒，各界对洪灾受害者的捐助最好是通过政府机构来协调物资发放。南希指出，无论是个人、非政府组织或私人界，可以接洽社会福利局、国家天灾管理局或各地灾难管理委员会，好让物资分发井然有序，以及确保交通中断的地区灾民也获得援助。吉打方面，安南五级的多个政府部门受水灾影响，通往政府综合大楼的主要道路被黄泥水淹没，导致多个部门机构暂停运作，但具体有哪些部门关闭有待官方确认。目前吉打移民局已经发声明宣布，为了确保安全，位于安南五级的移民局柜台业务今天起暂停运作，直到另行通知。文告形容，由于周边地区全数沦陷，所以位于安南五级的内政部大楼现在已经犹如一座孤岛，员工无法上下班。另外，水工问题也影响了大楼冷气运作，关闭的这段期间，移民局官员将居家办公，民众受促使用线上方式办理事务。同时，吉打内陆税收局也基于安全考量，宣布位于安南五级、亚罗士打和古邦巴素的多个办事处，包括城市转型中心 UTC 的分局暂停运作。内陆税收局会继续跟进灾情，直到情况好转之后才重开柜台服务。根据新海峡时报，位于安南五级政府综合大楼的统计局、国民登记局、劳工局、职业安全与卫生局和国家反毒机构办公室也已经暂停服务。然而，少数部门，例如国内贸易与生活成本局，依然正常运作。另一方面，为了防止触电意外，国能今天宣布暂时关闭西线和亚罗士打部分地区的电供。沦陷的登嘉楼部分地区，包括马江和瓜拉登嘉楼部分地区的电力供应也暂时切断。国能在脸书提醒民众，远离和千万不要触碰任何浸泡水中的铁柱或国能设施，避免触电。一方有难，八方支援。雪兰莪州务大臣纳杜斯里阿米鲁丁今天表示，雪州政府将启动救援机制，协助灾后清理工作，特别是在吉兰丹、登嘉楼和吉打等等受灾严重的州属。他透露，州政府正在和多个部门合作，安排救援与协调志愿者行动，为善后工作制定初步规划。阿米鲁丁还提到，雪州政府将全力应对即将来临的东北季候风。这场季候风预计持续到明年3月。